今天猫熊说竞技给大家分析曾凡日和新疆小将冲突。 CBA 常规赛第26轮焦点战，广东凭借整体16势最终132-90狂胜新疆，创下两队交锋史上最大分差。此役曾凡日出场13分钟，得到7分7篮板，数据不是很高。不过比赛中他和新疆小将的一次冲突引发球迷热议。第二节还剩7分多钟时，广东男篮持球准备展开进攻，赵睿快速突破内线上篮，曾凡日挡拆后跟到篮下，在抢篮板时和热布卡迪将发生冲突并互喷垃圾话。慢镜头回放可以看到，两人在篮下正巧有利位置时，热布卡迪将有个反冠军拉拽动作，此举既隐蔽又恶劣，很容易造成曾凡日手臂受伤，难怪二人会如此愤怒。最终裁判给了两人一人一个违体犯规，平息了事态。朋友们对此怎么看呢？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大家下期再见。